喂，起床喽！再不起来就赶不上和我一起吃早餐、看电影、逛街、去海边喽！快起来，我元气满满的一天不能没有你。时间到了哦，时间到了哦，赶快起来吧，不要赖床了，小捣蛋鬼，今天也要开开心心的哦。你还有十秒钟的时间起床，如果你十秒钟之内不起来的话，我就再给你十秒 ，darling， 快起床 ，time to get up， 小坏蛋，起床啦！再不起床，我就要吻醒你喽。三、二，喂，醒醒啦！哎，喂喂喂，快起床吧，太阳都晒到屁股喽，给你买了早餐，帮你烫了衣服，还挤好了牙膏。快起来嘛，不是说好今天要早起吗？乖，快起床。如果你现在就起床的话，我可以考虑手牵手送你去上班哦。快起来吧。